11牛，还有儿子老母的，3轮车，我自己都5、6个，那安装车比我多的不多。3块钱的豆腐脑，15块钱的狗肉啊！你这个生活没滋滋呀？牛肉、羊肉2个冰箱都敢买的。只要咱有这条件，那个老牛市退出了还能种地啊，牛还能挣钱，勤劳致富人家。也给小孩买楼买车了吧？光算儿的，挖掘机2个，小轿车几千的，有几万的，还有几10万的。你家里总共多少辆车？都有8、9个。那光买车的小100万嘛？100万你买不着，3间楼盖了8间老人房，并不是不少。那你这产业不小呀？你说不骑马不骑牛，骑毛驴端中游，你这不都比下有月饼了吗？你今年多大岁数啊？7了，3个女1个儿，喝不完都给办来了，也有20多块钱一斤的，也有10几块钱一斤的。你这条件一般人比不上你吧？那俺那家族基本上说得过去。